你已偏航，已为您重新规划路线。掉头，正在前往重庆西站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90米处有压线和礼让行人拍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过红绿灯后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过红绿灯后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60米处有压线和礼让行人拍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即将变灯，请谨慎驾驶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随后200米右转。走最右侧车道，注意在红绿灯右转。在红绿灯路口右转，进入石坪桥正街。右转后，公交车道可通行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100米处有礼让行人拍照。你好，小迪。下午好。空调24度。好的，已经把温度调到24度了。一档风。享受着温度吗？没问题，前排空调风量已经调到1档，让杨爽伴你一路同行。
1.6公里后靠右前方行驶，走左侧3车道，前方红绿灯直行。你已进入绿波路段，按照建议车速行驶，可绿灯通过多个路口。当前路段建议车速25到45。过红绿灯后150米，请保持左侧行驶，建议车速25到45。即将变灯，请谨慎驾驶。绿灯通过，请保持左侧主路行驶，上坡，请保持左侧行驶。1公里后红绿灯直行。470米后红绿灯直行，建议走右侧2车道。前方过红绿灯后150米靠右前方，建议走右侧2车道。前方匝道内有急弯，注意提前减速哦。过红绿灯后150米靠右前方，下坡，请走最右侧车道，110米后靠右前方。右前方，随后250米左转。190米后左转，驶入右侧五台山立交。左转，驶入右侧五台山立交，往义龙路方向。左转后靠右行驶。50米处有压线拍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即将进入桥梁，全长350米。你好，小迪。在停。空调2档风。好嘞，前排空调风量成功调到2档了，享受舒适温度吧。1公里后，在第2个红绿灯路口向右前方。
时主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请保持右侧主路行驶，不进隧道，走右侧两车道。保持当前车速，可绿灯通过路口。550米后，在第二个红绿灯向右前方，当前红绿灯直行。直行通过第一个红绿灯。前方，向右前方，请走最右侧车道。走最右侧车道，即将向右前方。向右前方，进入火炬大道。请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2公里。前方2.3公里内有多个礼让行人拍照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走右侧两车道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直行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保持当前车速，可绿灯通过路口。你好，小迪。空调吹脸模式。有压线和不按规定车道行驶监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过红绿灯后，尽快走中间两车道。走中间两车道，前方红绿灯直行。直行。200米处有压线和不按规定车道行驶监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
前方红绿灯直行，所有车道都可通行。你已进入绿波路段，按照建议车速行驶，可绿灯通过多个路口。当前路段建议车速25到50。绿灯通过。380米后红绿灯直行，走右侧两车道。小心公交车站附近行人穿行。前方红绿灯直行，走右侧两车道。绿灯通过。已通过绿波路段，祝您畅行2个绿灯。即将变灯，请谨慎驾驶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直行。注意避让停车场出口车辆。200米处有压线和不按规定车道行驶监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前方左转，请走最左侧车道。走最左侧车道，即将左转。左转，进入迎宾大道。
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左转。左转，进入迎宾大道。请走最右侧车道，270米后右转。200米处有不按规定车道行驶监控，此处多人被拍。右转，进入新区大道。右转，进入新区大道。1.9公里后靠右前方行驶，小心公交车站附近行人穿行。持左侧主路行驶，走左侧第2、3车道。请保持左侧行驶。走右侧2车道，前方红绿灯直行。即将绿灯，准备起步，请直行。即将变灯，请谨慎驾驶。